这里给大家推荐一本木作学习的书籍，一本由北京大学出版社出版的集木作认知、学习、设计实践的好书。这本书的作者为陈林江，他用自己的实践及教学经验，将现代的木作知识和传统的手工木作相结合，以新的视角重新的审视这门技艺，呈现了5大创新点。榫卯这个凹与凸完美契合的力学搭配已经延续几千年，期间应用从宫殿、民居发展到新型建筑结构及工业产品设计，斗拱、吊脚楼等是中国智慧对世界建筑的巨大贡献。但遗憾的是，木作在当下却变成了少数匠人的非遗，因此传承、普及、变革和复兴成为这个时代设计教育者的一大任务。笔者陆续花了3年时间的沉淀，完成了近20万字的文字编辑、手绘示范和范例教学制作等。本书从木作手工工具到电动工具，讲解交流各种木作工具的优缺点、使用方法及存在的危险问题。这里希望爱好者能在安全的前提下实践领会木作的要点。另外最重要的是了解和掌握现代木作中的激光和数孔加工，思考设计软件与木工加工的关系和技巧，来实现各种 DIY 的小型木作文创产品。这本书由6大章节构成，讲解几十种工具、150多项要点、数十个案例、近20个知名木作案例浅析、10余个配套的教学 PPT。话说木课是一本由中国设计教育者编写，适合当下木作教育的自学的优质教程书籍，欢迎大家来购买、翻阅及实践。